来看看魔法世界里巫师们的优雅袍子。作为 J.K. 罗琳骨灰级书粉，我在别人都在看4大名著的小学时代，就记着冗长拗口的英式人名，读完了哈利波特书本的全集。中学时代又看完了哈利波特系列的全部电影。等到成年以后 ，J.K. 罗琳又完成了哈利波特售前的填坑工作，把神奇动物在哪里搬上了大荧幕。这部可以称作哈利波特前传的电影，在2017年打败了《爱乐之城》和《间谍同盟》，斩获了奥斯卡最佳服装设计奖。其2018年上映的续作《神奇动物：格林德沃之罪》，因为故事支线离奇曲折，加上出场人物众多，以至于这部电影比起第一部拥有更为庞大的巫师衣橱。电影戏服设计师根据每个人物的性格特点，设计了专属的巫师袍子。这些袍子尽显优雅气质的同时，又附带1920年代服饰的复古风格。影片里我最喜欢的巫师袍子是丽塔莱斯特兰奇穿着的紫色连衣裙。这位出生蛇院的女巫虽然身高只有1.55米，但把这身紫色的裙子穿着的高贵又典雅，区别于传统服饰的剪裁。这件紫色的袍子是用多块不规则的布料拼接而成，前面低胸的衣领在胸前交叉出立体的轮廓，后背拼接的丝滑披风又让这一身袍子很有气场。头上折纸造型的帽子和耳朵上的珍珠耳钉提升了着装的精致感，又让小说里女巫的优雅形象更加深入人心。上部电影里穿上豪华衣橱的奎尼戈德斯坦，在续作里的服饰要低调内敛了很多。为了匹配角色性格的变化，奎尼的戏服是一身格纹的修身连衣裙，杂乱不规则的图文很符合人物复杂的心态，但胸前粉笔质感的蝴蝶结衣领又保留了奎尼甜美可爱的一面。外出的时候，这条裙子还搭配了一件粗花呢的长外套，依然采用了修身的剪裁，契合奎尼窈窕的身形。脖子上红金配色的吊坠项链让奎尼白皙的肌肤更加醒目，与奎尼精致的穿着打扮不同。身为奥罗的蒂娜戈德斯坦虽然与奎尼是亲姐妹，但每次出镜都是一身干净利落的长袍。续作里蒂娜的长款披风衣配上演员180的高挑身材，很是拉风帅气。风衣之下是一件白色的无领衬衣和一条黑色的阔腿裤子，内搭的款式保留了蒂娜一贯简洁的风格，很匹配她奥罗的身份。影片里还有一个很漂亮的反派角色维塔罗希尔，作为格林德沃的党羽，其着装风格延续了魔法世界里反派必须优雅精致的路线。她的这一袭绿色的连衣裙，胸前的剪裁很显小心机，修身的廓形凸显了她柔美的身形曲线。在正式的场合，这条裙子还会搭配一件同色系的外套和小尖顶的巫师帽。而影片一开头就出场的魔法部长，她缎面质地的蓝色连衣裙配上造型别致的巫师帽，让她走路都能带上10级台风，很有魔法部长的气场。影片里唯一的女性血咒兽人伏地魔的宠物奈吉尼也在这部续作里闪亮登场。为了表现奈吉尼蛇的特性，设计师为她制作了一条紧身的连衣裙，裙子的袖口和裙摆布满了褶皱花边，前面开叉的裙摆还露出穿有紧身丝袜的双腿，整套着装布满了蓝色的鳞状亮片，很契合奈吉尼蝰蛇的身份。当她变身的时候，这条蓝色的裙子在100万特效的加持下会融合成蛇皮的一部分，视觉效果很是惊艳。魔法世界里的男巫师都会穿着衬衣配马甲加西装大衣的4件套，但每套戏服会根据人物的特点和性格进行细节的区别设计。作为动物饲养员的纽特，常年顶着一头鸡窝头，拎着一个大皮箱子。虽然他的穿着打扮很有英伦绅士的儒雅，但每次风尘仆仆的状态让人很怀疑他是不是又被秀秀鞭打了。他的4件套配色很跳跃，白衬衣配的领结是格子图案，内搭的马甲是明黄色的翻领马甲，粗花呢的大衣胸口留有插带，方便他携带神奇的小动物。整个着装很匹配纽特跳脱不走寻常道路的个性。与纽特不修边幅不同，雅各布作为影片里唯一一个在巫师世界里自由闯荡的麻瓜，虽然有着胖乎乎的体态和不够修长的身形，但从头发丝到4件套的搭配都打理得一丝不苟。果然恋爱中的男人总是愿意花时间整理自己的形象，无论是巫师还是麻瓜，当然纽特一定要排除在外。而影片里比雅各布更精致的有且仅有一人，那就是强大的黑巫师格林德沃。他的4件套总是流露一丝若隐若现的奢华感，细节的穿着还能看出格林德沃反叛的心理。比如衬衣的领子总是高高竖起，领带贴身系在了脖子上，脚下也不是传统男士必穿的皮鞋，而是搭配了一双高筒的黑色靴子，那一头醒目的白发也是梳得高高立起，整个装扮很精神又很反叛。与他立场对立的邓布利多走的是中规中矩的路线，为了符合他教书匠的身份，咖色的领带和白衬衣搭配了一套非常正式的灰色西装。虽然饰演邓布利多的裘德洛已经严重秃顶，但不妨碍他将中年邓布利多淡泊名利的状态诠释得淋漓尽致。果然帅哥即使老了秃了，也依然是养眼的帅哥。那么看了巫师们的精致着装，哪一位的戏服更符合你对巫师形象的期待呢？